國家移民管理局宣布，下個禮拜一開始恢復實行內地居民赴港澳團隊旅遊簽注全國通辦。內地居民可以向全國任何一個公安機關、出入境管理機構提交赴香港、澳門團隊旅遊簽注申請，申辦手續同戶籍地一致。全國通辦申請適用探親、工作、學習證件以及就醫、訴訟、處理財產等等。另外亦都會調整在澳門就讀的內地學生逗留簽注有效期，由最長不超過一年調整為在澳門就讀的整個學習期。國家移民管理局亦都宣布全面恢復口岸快捷通關，符合相關規定人員可以經邊檢快捷通道通行。